们现在举行那个圣喜圣事，请念到名字的领喜者及代母一一出列哈。孙佩轩，圣名小德兰，代母谢淑玲。孙真义，圣名小德兰，代母陈秀英。吴雅琴，圣名雅娜，代母许昭慧。詹千安，圣名方家，代母高慧娟。吴妙云，圣名方继佳、日文，代母李英珠。今天我们这五位小朋友接受的洗礼，也是在圣会天主的洗礼。孩子们，我们花莲里站路教会，现在我代表教会给你们画上了十字圣号，并且你们的父母和代父母也同样给你们画上了救主基督的十字圣号。全体教友，你们既然为这个几位要求圣席领受洗礼，于是以后你们要负起培育他们信德圣活的责任，教导他们遵守耶稣的诫命，爱天主爱人。你们明白这些责任吗？明白。那祝代父代母的，你们愿意协助这几位小孩子后习者的实践信仰的责任吗？愿意。神父要降福及赠送手环，神父就会降福这些有手环，使他们带这个手环的人表达出来他们愿意整首成为你的门徒，你的儿子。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天主的子女，我们掌声先恭喜他们。好，现在我们会后习者这位小朋友祈祷。亲爱的兄弟姐妹们，现在请大家为这几位小朋友将受洗的天主的仆人祈祷，恳求全能的天父广施仁慈。天主既然召唤了他们，领导他们到达这个时刻，求主也恩赐他们光明和力量，使他们勇往直前地追随基督，共认的教会的信仰，祈求天主恩赐他们变圣神而更新。我们就要诚恳地呼求天主圣神降临到这个水，降福水。全能的天主圣父，我们赞美你，因为你造了洗涤和饮用的水，我们赞美你。
天主的唯一圣子耶稣基督，由于你的肋旁流出的血和水，为使教会因你的死亡与复活而诞生。赞美你，天主圣神，你在约旦河给受洗的基督复油，为使我们因你而得领受圣洗。我们赞美你，天主圣父，求你降服这个水，使领受的离席的的人，借着这个水的洗礼，洗涤罪恶，获得新生，成为你的义子。求你降服这个水，使领受了洗礼的人与基督同死同生，成为你圣子的肖像。求你降服这水，是被选择的、被拣选的人，因圣神而再生的人们，成为你的圣神的子民。求主俯听我们。圣主，你倒选了你的仆人几位小朋友，领受的圣洗，接受的教会的信德，求你因这水的奥迹，赐给他们新生，获得永福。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门。弃绝罪恶。嘉宾，这个特别的日子，特别主耶稣的降生成人的日子，这几位小朋友领受着洗礼的是让我们一起来表达表达我们第一个表达我们的弃绝罪恶。你们弃绝魔鬼吗？弃绝。你们弃绝魔鬼的一些行为吗？弃绝。你们弃绝魔鬼的一些诱惑吗？弃绝。现在我们宣誓我们的信仰。你们心存了的天主圣父创造的天地吗？我信。你们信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天主的独生子，由童贞玛利亚诞生，受苦受难，死而复活，现今在天上享受光荣吗？我们信。你们信圣神、圣而公教会，诸圣的圣通，罪过的赦免，肉身复活及永生吗？我们信。你们愿意我们几位小朋友领受这个洗礼，按照我们刚才所承认的信仰吗？我们愿意。及子及圣神之名，你的小德兰，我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给你受洗。请坐下。放下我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给你受洗。放下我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给你受洗。亚娜，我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给你受洗。阿们。父有礼。
全能的天主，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之父，已经从罪恶中洁净了你，并由水及圣神重生了你，现在他更给你付上了救恩的圣油，你成为他的子民，基督奥体的肢体，分享他世纪先知君王和他的光荣的职位，一过的永生。天主圣父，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之父，已经从罪恶中拯救了你，并由水及圣神重生了你，现在他更给你付上了救恩的圣油，使你成为他的子民和基督奥体的肢体，奉上他世纪先知君王的光荣职位，以获得永生。阿们。全能的天主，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之父，由罪恶中解救了你，由水及圣神重生了你们，现在他更给你付上的救恩的圣油，使你成为他的子民和基督奥体的肢体，奉上他世纪先知君王的光荣职位，以获得永生。阿们。全能的天主，我们主耶稣基督之父，已经从罪恶中解救了你，并由水及圣神重生了你，现在他更给你付上的救恩的圣油，使你成为他的子民和基督奥体的肢体，奉上他自己先知君王的光荣职位，以获得永生。阿们。全能的天主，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之父，已经从罪恶中解救了你，并由水及圣神重生了你，现在他更给你付上的救恩的圣油，使你成为他的子民和基督奥体的肢体，奉上他世纪先知君王的光荣职位，以获得永生。阿们。受白衣，你们已经获得天圣，成为基督的人，愿这个白衣作为基督徒荣誉的标记，也愿你因父母爱父母的善言善行，永远保持洁白无玷，以获得永生。至高的爱紧接于此刻的手，看血在流，反映爱没保留，持续不死的爱到万世不朽，为救奉上生命全归主所有。受蜡烛，愿接受基督之光，各位家长及代父母，你们要接受这个基督之光，使你们的子女在基督的光照之下成为光明之子，保持信德三度一生。各位家长和父母，我们接受这个基督之光，使要使你们的子女们在基督的光照之下成为光明之子，保持信德善度一生，直到基督再度来临的那一天，能和诸位神圣共饮于天庭。是恒久，碰到了你一目别求。神父赠送灵洗证书及送礼物，皆是不可说明的爱，千秋过后仍长存不朽。谁忍受痛苦被悬挂在木头，至高的爱紧接于此窗的手。
上生命全归主所有，要将一切倾斜于我主的手，我已决定今生再没所求，为我的主承载你所动，我已决定今生再没所求，为我的主承载你。